我请小将军。野猪宝，野猪靠近能遮住。呀呀呸！男子七个黄金，何况我乃堂堂王中之子，哪有贵者山口之能？哇，他那个头颈起起，那是我醉了，我都跟你醉着呢。我呢，野猪宝不肯靠近。乐客问伊，如今病轻，新王已逝，方新王已活。夜坐起，已见病轻，爱是爱我，人民姑娘注意，做人客问伊。乐伯皇问问他。好好好，我来问，我来问。夜中报听的。红家姑娘问了，如今未轻，爱是还是爱我？我既未轻，爱耍便耍，何必动安？吴国奇，姑娘也中报应。伊爱我，伊是爱是。莫怪，人在问伊。且从小女做个王室，后年如大如去，已经为死，王爷小女不小女。哎呀，莫怪，那是亲人，那是我爹的那个将，难道还不在宫里该死？哦，姑娘开心，伊也来多见，我咪搞无抓起咧。姑娘，你个心事本来在，可是这事写无来。父子皆来。嘿嘿，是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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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哈哈哈哈哈！红娘，你走，你走，袂咱台湾来做。哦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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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正来做，我就来去改改调数。野中宝，嘿嘿嘿嘿嘿，小将军啊！耍口子嫩，极为好吃。野中宝，你是什么？我乃堂堂王中之子，你乃爪牙耍口，岂而为我？哎呀！
给俩去考一场。Ha ha ha ha!